跟照片差太多了。那我走啊，那我走。那我走。该梗源于一段男女第一次见面约会的视频，男的 pick 不出女生的颜值，女方尴尬嬉笑着说：“我很丑吗？”男的说：“跟照片差太多了。”女方说：“那我走。”啊，那我走。男生长叹一口气，准备做好八大原谅之一的来都来了应对此事。后来该梗被用在很多地方，表达一种我不想走，但我很尴尬，只能走的意思。好，又到了变装时刻了。我不拍，那你走。那我走。我做很丑吗？跟照片差太多了。那我走。啊。那我走。夜凉渐冷，心似水。跟他走了极空虚。我很丑吗？跟照片差太多了。那我走。啊。那我走。今天约了女粉丝打高尔夫。嘿，小球，我来了。你们想什么鬼？给我打球。我们抽，那我走。我俩你们，给你打球。来吧。